知识的香槟式的伸手可折的段段言语，处处有艳都放在眼前，害怕彩花天下路远，情愿对路边灯饰眷恋。那些玻璃上的水晶雕的一足即碎的，逐步逐步进占世界通向没有缘。地厚天高越寂寞难免，谁家有后院修补破损。烟味掉疲倦了，在伟大布景下，这地球若果有乐园，会像这般吗？摘去鲜花，然后种出大厦，层层叠的进化，摩天都市大放烟花，耀眼烟花，随着记忆落下，繁华像幅广告画，蝴蝶梦里醒来，记不起对花蕊的。所造的渐渐熟习，世界会变，不再受惊怕，为免牺牲，情愿被同化，而使到闹市找一个家。烟味掉，全没了，在发射塔之下，这地球若果有乐园，会像这般。尽管适应，别制止它，力竭。